高雄有民意代表将对老大人税厝做调查，发现讲真侪厝主是无愿意甲厝税给老大人。目前高雄市老人的人口已经超过53万咯，占将近2成。也毋过有超过3万的老大人在税厝，所以民意代表嘛呼吁市政府得爱想办法协助。你几岁人啊？哦，我今年72啦，我身体阁足好的啦。我无去多啦。哦，我身体阁足好的呢。采访电话有2封无爱做，民代检验，个人才要租厝，其实真无简单。民代讲政府为着要照顾弱势，真大量来起社会客体，虽然表明提40%的户数互弱势来摆抽，不过这个条件分做13种类型，年长者只是其中之一，着签的几率真高。高雄市老人人口超过53万，占全市总人口数将近要20%。针对是大人租袂着厝，嘛摆袂着社会客体，只好大甲巴肚。我哋即摆厝税贵啊，拢会随时要人调厝价啊，若看你啊，讲你老啊袂爽了，讲我无要租你啊，要安怎？长辈只是1/13，里面的13个条件的其中一个而已。所以相对的，就是我们长辈也是要跟很多的弱势朋友一起来做竞争。前金区这间上班就是住伫内底住，每一间大约3坪无变数，租金2500块左右。毛幸运等着社会客体的是大人，讲大进前伫咧租厝嘛，常常互拒绝。高龄的长者的租屋的需求，就是他们比较不容易买单，是不是因为他们在对业者来讲，他有一些的担心？对，那只在想说，目前除了民间单位之外，好像没有一个所谓的专门的管道。现有规范会当协助是大人租厝的管道是社会客体，还有包租代管。民间团体嘛建议政府甲社福团体、帮助业者来合作，建立特单一的管道，替是大人找厝。市府表示，是大人住较细的所在，这个现象四界拢有，会整合着相关资源来分配。记者王丽婷、林昭宽给我报道。